上帝知影万项代志，咱知可能是敢若拼图的一部分而已尔。所以咱若常常讲要，我得爱安尼做的时阵，常常有真侪时阵是行不通的吼，是无法度做的吼。咱就爱将主权来交托互上帝吼。学习为上帝眼光来看代志吼。当咱学习用上帝眼光来看代志，咱有三个无共款的想法吼。我认为这三项对咱真有帮助啊。第一就是讲，我是人，毋是上帝。只有上帝会当掌管万项物，万项物袂离开上帝旨意吼。上帝会当去引导，上帝会当控制，但是人无法度，所以我无法度控制所有的代志。第二就是讲，人无完全的，人会犯错，所以当对方犯错的时阵，我也免伤过生气。对方会犯错，亲像我有时也卖犯错共款，吼。所以当你有即款想法的时阵，你着想讲当然啊，伊是人，我嘛是人啊，我会犯错，伊嘛是会犯错啊。伊若袂犯错，伊就是上帝啊，对无？伊会犯错，亲像我嘛会犯错共款，因拢是人，人无完全吼，只有耶稣是完全的。所以当人做毋对的时阵，咱就想讲，这正常的。人做毋对是正常的，因为人是无完全的嘛。第三就是讲，上帝掌权吼，伊会当使用发生伫我身躯周围的每一项代志，无论是好的，无论是歹的，来完成上帝对我的旨意。相信上帝听我，伊对我好的，但是发生伫我身上，无论是好的，无论是歹的，拢有上帝旨意，就是要来帮助我，要来造就我。当咱有这个想法，咱就会当无共款吼。那耶稣伫诗篇顶伊讲一句话，就是讲爸啊，下面因为因所做的，因毋知。这句话真有气力，真有气力。所以咱要学习怎样来顺探上帝吼，这句话是真有气力吼。那第三怎样会无欢喜，就是有时咱会比较，咱来比拼吼比较。那马太20章讲到这个葡萄园的比喻就是讲有人伫街仔路临时工吼，在收割葡萄拢是临时工，伊无代志主人去看到6点请入来，9点一批，12点中昼12点搁一批，到下晡3点另外一批。上尾批就是下晡的5点，到6点收工的时阵，这个主人是房主是为这个上尾5点迄批开始发工资吼，发1钱银，5点的1元，3点入来1钱银，到下中昼12点来1钱银，早起6点迄讲，哇，安尼我一工报着啊，好康啊吼！因咧做1点钟的1钱银，我早起6点钟来，做12点钟，安尼爱11钱银咯。其实到落尾若是1钱银，伊着目苦赤吼，伊着带这个房主来埋怨讲，我你做规工，你遮忝，你也互我共款含迄个下晡5点做1点钟来共款。这个房主讲吼，伊安怎讲呢？讲。朋友，我无亏欠你吼，你甲我讲定的，毋是1钱银嘛，摕你的嘛，摕你的走嘛吼。我要互后面来甲你共款，迄是我的愿意吼。我的物件减袂使我随我意思去用嘛，因为我做好人，你着目空赤吼。这就是讲人真会批评啦吼，甲人比较吼，咱。莫有即款心理吼，咱会活了真欢喜吼。这是第一点吼。爱怎样有即个喜乐欢喜的心吼。第二就是爱祈祷无煞，祈祷无煞吼。人怎样即个咱是去祈祷呢？有个人是想讲我着平安无代志啊，无事啊，我有代志我才向上帝求啊，我无代志无啥物通求啊。第二讲，这代志我着有家己有办法来解决啊，我着免去求上帝来帮咱啊吼。
但是这拢是毋对的想法。上帝疼咱是愿意帮助咱，是无论大项代志还是细项代志，上帝拢关心。大项代志当然咱需要来向上帝恳求，细项代志有缘咱也着来交托给上帝。上帝欢喜咱来甲伊祈祷，敢若亲像父母对囡仔，拢爱囡仔安尼来父母的身边安尼塞奶一下吼。上帝也需要咱来向伊祈祷吼。那我的洗礼班11月有要洗礼吼，我伫上课时阵拢爱教因怎样祈祷吼。那信主做基督徒，就爱会晓祈祷吼。所以这祈祷有3部曲，就是称呼，搁祈祷内容，甲结束的祈祷吼，奉主的名，阿门吼。所以我伫上课时阵拢会每一遍，互因轮流祈祷，因也拢真愿意祈祷吼。那祈祷内容，我有时讲，我毋知要祈祷啥，就是讲阿乐、感谢、真多，还是恳求吼。你无啥物代志祈祷，你就是爱感谢上帝庇佑你，上帝互你凡事拢真平安，你就是爱感谢，你就是爱阿乐，这就是祈祷的内容啊。吼，佫真济，咱需要为咱的社区、为咱的教会，也是咱兄弟需要来祈祷吼。所以我伫教会是鼓励兄弟讲，咱的手部摕倒转去，摕倒转去，遐有一寡消息兄弟需要、教会需要，咱来为这个代志来祈祷吼。那腓立比4章60到70讲，应当一无挂虑吼，一无挂虑吼，凡事借着祈祷、祈求甲感谢，将咱所需要的来上帝讲吼。上帝要赏赐出人意外的平安，伫基督耶稣来保守咱的心怀意念吼。所以咱着爱祈祷，咱来学习祈祷，咱着爱一点祈祷吼。那有人讲，祈祷亲像喘气共款吼，喘气是需要的，佫真自然的吼。人无喘气，都无活命吼。所以祈祷就是真自然的，佫真必要的。所以不断的祈祷，祈祷无煞，就是讲加祈祷就加有困难，减祈祷就无困难吼。无祈祷就完全无困难吼。最近阮教会咧推动40天的禁食祈祷吼，有24个愿意讲好，我这40天我愿意一顿，还是某一个时阵来禁食吼。我逐工就是为这名单来祈祷吼，伊若是为教会，我有出一个进度吼，要祈祷啥物物件，要读对一节的圣经吼，每一天有一章圣经吼，这是我认为讲教会需要特色祈祷吼，兄弟姊妹也需要来学习这个祈祷的功课吼，是要看起讲上帝伫教会要爱做啥物事工，看去上帝伫咱各人的身上，伊要行啥物奇妙的事吼。当咱互相祈祷的代志，咱确定上帝会帮上帝的手吼。落尾第3就是讲爱凡事感恩吼，凡事感谢吼。那犹太人有一个故事吼，讲有一天有一个人问即个老先生讲吼，你想吼，日头甲月亮吼，对一个较重要？日头甲月亮对一个较重要？那即个老先生想半步久吼，伊讲，日头甲月亮，我想月亮较重要。伊讲为虾米喂？伊讲月亮是伫暗时咧发光。暗时的时阵，就是咱需要光的时阵，所以月亮发光。日时呢，已经足光啊啦，所以无需要日头，所以月亮较重要。当然这是一个笑话啦吼。那其实有时啊，人的想法吼，敢若像即个老先生共款吼，就是讲认为这是应当的，这是自然的，理所当然。当咱将这个代志当作理所当然的时阵，
咱就无迄个感恩的心啊。吼，即个爸母供应即个细囝吼，供应咱的即个子女，啊，即个子女领受是毋是感觉啊？这就是我应该得到的，啊，这就是理所当然。若是安尼想，伊就无有迄款感恩的心。所以咱袂当当做这是一个理所当然的，咱着爱有即个感恩的心吼。那伫台湾有一个真出名的即个美术家黄美莲伊细汉出世的时阵吼，就是脑部缺氧吼，脑性麻痹嘛，所以伊无法度讲话，伊要写字吼，无法度写吼。但是到伊小学2年的时阵，伊的老师发现讲伊的美术真有天才，所以伊的老爸是一个牧师吼，当来带来美国，伫遐栽培伫加州的大学吼，是美术博士叫做美术博士了，倒去台湾伫遐做主的工吼。伊咧演讲的时阵吼，伊是无法度用讲的吼，伊爱人来翻译吼，伊爱用手写吼，所以有。伊的老爸就是讲，相信讲上帝所赏赐的拢是好。虽然即个囡仔出世安尼，好家庭真大负担，人拢笑伊讲，你即个囡仔吼，大汉敢若会当去即个马戏团去表演就好啊。但是即个老爸无放弃，吼，伊讲上帝所赐的拢是好的。伊对即个查某囝讲，上帝疼你，我嘛爱你，我嘛疼你。伊对这个查某囝有信心，对上帝有感恩，所以用安尼来栽培吼，真很苦心落血伊成功伊完成这个艺术的博士吼，伫台湾咧做主的工吼，去真个所在演讲做见证吼。有一个演讲的时阵有咧回答问题，有人就来问讲你对细汉就是安尼吼。你怎样看你家己？难道你心内拢无啥物怨恨嘛？你出世就是即个脑性因为脑部缺氧，你敢无怨恨吼？你怎样看你家己吼？哇！伊问即个问题吼，全场的人拢紧张一个，会想讲即个问题对伊是毋是有真大的打击咧？哇！伊听到即个问题，伊安尼。伫迄个黑板安尼写吼，讲第一，我真可爱；第二，我的腿真水；第三，爸爸妈妈遮尔疼我；第四，我会了画图，我真爱画图；第五，我有一个真高水的猫仔；搁有第六、第七、第八，哇！当伊咧写的时阵。即个全场的人鸦雀无声本来是真紧张的，写到落尾讲吼，伊写讲什么？讲我敢若看我所有的，无看我所无的。我敢若看我所有的，无看我所无的。哇！伊写出来，大家全场的人起立吼，拢来鼓励，拢来拍鼓这就是咱所需要的。咱看咱无的时阵，咱袂欢喜，咱无感恩，袂感恩啦。咱着爱看咱所有的，咱有啥物？这是毋是上帝赏赐咱的恩典，互咱有遮个物件？我敢若看我所有的，无看我无的，所以人有怎样有迄个幸福感呢？毋是讲伊有偌济物件。爱看伊讲，伊对伊所有的是毋是有一个感恩的心吼？所以伫哥林多后书6章10节讲吼，敢若是真善良，却是富足的；敢若是一无所有，但是拢是项项拢有。这就是一个人伫信仰内面，伊会当对上帝所得到的。上帝请做咱的牧者，咱所欠缺的。上帝供应，毋是靠咱的气力去争取。讲我爱有啥物，我爱有啥物，我才有感觉有幸福，我才有感觉有成就。是讲咱人放伫上帝手中，咱
爱真做上帝所欢喜的，照上帝意思来行，上帝就会供应咱所需要的物件，互咱所欠的拢一项就拢无欠过。那毋是咱有偌济物件是怎样用怎样的态度来看咱的人生，来看咱的家庭，来看咱所有的那保罗将喜乐、祈祷、甲感谢这三项代志连做伙因为这道理其实咱拢知，但是保罗将这三项代志做伙讲，就是这三项代志其实是有连带的关系你要怎样喜乐，你爱靠主，所以爱祈祷。你要怎样喜乐，咱爱常常来感谢，为着咱所有的物件来感谢，毋通为着咱所无的物件伫遐来怨妒，为着咱所有的来感谢安尼咱才会当食做一个喜乐的人生人生的三宝，爱喜乐，爱祈祷，爱感谢那若尾这是一个杂志伊即个编辑所写的我是感觉真有意思埋怨是啥物感恩是啥物，埋怨是啥物，感恩是啥物？我想想，这有若是对咱的生活有真有帮助所以有若互咱来做一个参考做一个参考。好，安尼我讲到这分享到这，咱来做一个祈祷结束你爱阮的人生是充满喜乐的人生，是有丰盛的活命的人生，互阮的人生是充满快乐的。阮知影快乐是对你遐来，你的话语就是有快乐，互阮会当来接受你的话语伫阮的心中，互阮会当来选择欢喜的人生，互阮会常常照着祈祷，将万项代志交托伫你手。阮无要担阮家己的担，阮会担阮扛袂牢，只有你甲阮同担，你互阮会点来跑走头前的路站，将阮家己将每一位兄姐交托伫你手，你恩典伫每一人的家来保守，来看顾每一人的事业，因的家庭，因的子女因的身体健康，拢要得到你对天顶来的赏赐。阮安尼感谢祈祷，靠主耶稣的名。